今天第一顿餐，炖鸡肉，清炖鸡肉加两根胡萝卜，行不行？啊，嗯，行。你一听说炖鸡肉，你又乐了。明儿还有牛肉呢，啊，后头还吃羊肉呢，知道吗？啊，再过两天，姥爷给你弄点那个驴肉，啊，驴肉，驴肉行不行？啊，行吧？